国瑜，你有去盖章吗？那个什么板条章？全盖过啊，不是来过很多遍。拍的那个我没办法洗照片，因为要变影片的。其实最贵就这一道，没几块肉，多少钱？300多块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们吃就好。因为小婷不会帮我夹一块，哇，小婷最好了。小婷最孝顺了。不要吃太多，你要醉了。还有酒，有酒，要不然那个汤汁也喝一喝好不好？有酒。我醉了。酒很难喝哎。大家吃的两个，一个还两个。你让奶奶先帮你摇嘛。长辈先吃啊，你们说都是长辈。对，你先摇。公筷呀，他们两个公筷。你先摇。要拿公筷吗？应该不用吧。公筷，我再跟他要。所以你要跟我们去爷爷奶奶家嘛，玩牌啊。姐姐在任老师小姨的下楼。你也帮我打耶？什么？你也帮我打？不想了，我打今天。哎呀，那你们怎样去打？谁送而已啊，谁送没有啊？谁送有啊？你在打人，然后把城镇绿营打打人。哦，可以告你哦，你都打人哦。你要打谁？你要打哪一位？